宝贝，妈妈好想你哦，好久没有看到你了。来，过来给妈妈抱一下。我觉得你好像变胖咯。牛妈，我变胖吗？宝贝，妈妈要出去办事情几天，先带你去男朋友家一下哦，请男朋友照顾你。我们走吧。早安啊，男朋友。早安哦，宝贝。可以麻烦你帮我照顾小猫咪几天吗？我考虑一下。拜托拜托拜托，这只猫太臭了，你带回家洗干净再来，听到没？啊，好啦好啦，好，可以，这只猫很香，帮我们拍一张照片吧。好啊，没有问题，我的男朋友超帅的，我的小猫咪超可爱。好，我带你们去我家。嗯，好啊，走吧，去你家玩。往这走可以去我家。男朋友，你走路的姿势真独特啊。宝贝，你看你的小猫很喜欢我。真的耶，它好黏你哦，黏着不放耶。需要我帮你吗？你去坐着等一下，我做饭给你吃。我可以，不用你帮忙。好哦，那就麻烦你了。男朋友，你煮的超好吃的耶。是啊，我也觉得我煮的很好吃。下次可以再煮给我吃吗？没问题，下次再煮给你吃。妈咪，爸爸，我也要吃大餐可以吗？小猫咪，你乖，我等一下去买鱼煮给你吃。好啊，那鱼记得要帮我把骨头去掉哦。